问你要买什么？这个好不好？妈妈8:10要打电话。中午12点到1点，学1小时中文。大家早，你们好吗？明天见。那个太贵了，不要买。你的电话是90548931551。不会，没关系。我们可以问老师，这个便宜，这个135块钱。请问妈妈下午在不在？她下午不在。一个5块半，我买6个，请问一共多少钱？他是我的老师，他教我中文。我家一共有5个人。这个我不会，请老师教我。明天几月几日？明天2月10日。一个60块，2个算你115块。你有没有零钱？我要打电话。谢小明家几个人？他有没有弟弟？爸爸下午不在，晚上在。一天24小时，1小时60分钟。这个人好，不大也不小。等一等，我来了。是谁打电话找我？这是谁的家？你家